昨日，郑少秋、汪明荃、张德兰、关菊英、谢雪欣、仙杜拉等老牌歌手在香港举行了金曲娱乐真经典演唱会，首首经典老歌让观众大饱耳福。汪明荃身穿银色铠甲，以战士装出场，气势非凡。一段舞蹈之后，郑少秋也身披银色铠甲登场，挥舞着刀剑，与汪明荃和各位舞者表演了一段非常有故事性的歌舞。途中，郑少秋走下舞台，跟观众握手，引得很热烈的反应。